领教一下我的血滴子吧。是血滴子哎。是血滴子哎。奶油血滴子？什么奶油血滴子？现在知道我奶油血滴子的厉害了吧？奶油就吓到我妈。是昨天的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哈！就算昨天也没什么好怕的啊。没有人叫你害怕，是你自己把你自己吓倒了。哈哈哈哈！你们看看，我今天要让大家知道，我才是整人界的第一高手。你受死吧！阿信，接住！嗨吼耶！无敌整人香。看椒。真的香蕉。岂有此理！神奇豆沙包。我叫胡真，6岁出来拆解贴补家用，8岁买雪具拉姆，10岁战和男友拿第1，15岁得10大铁树青年奖。我觉得自己高大英俊。啊，拿错了，是谎言豆沙包。混蛋！啊，想跑？你好啊。哎呀。好，来谁？阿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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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大。你自作自受，你死定了！咦，真是气死人了！居然还敢嘴，简直是智取灭亡啊！谁？你现在讲的过去多了，就听你说死。啊，你到底还是整人界的第一高手，恭喜恭喜！下！哎呀，警察来了！哎呦，是谁报警说了，发现了红头发银行抢匪？对了，这些人跑年漏时全部都给抓走。这么多红头发劫匪，把他们全部抓走。是。哎呀！抓走！不要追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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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阿杰，快救命！不要让他过来！不要让他过来！不关我的事啊！不要抓我！不要打我！阿杰，乐乐，等一下，乐乐，今天把这搞得这么乱，就是为了见你啊！我们下楼跟爸说声，不就没事了？走。不，我们走这边。还没啦。到了。哇！够稳了吧？老爸，我要嫁给阿杰。太快了。是啊，陈先生，你就答应我们吧。我想着不答应也不行啊。哈哈哈哈哈！
不用讲话吗？就是那个讲话。啊！